那么这个强烈台风哦，大家都非常关注哈，因为呢影响了大家的这个好，在今天全台停班停课之外，还有就是刚刚看到包含了刘德华演唱会，还有先前五月天演唱会以及韩团在周六的行程都受到了影响。那么这个台风呢，在今天中午的1点40分，已经在台东的成功来登陆。登陆之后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在这个时间点哈，登陆之前呢，有没有看到这个台风也非常的清晰？但是一登陆的瞬间当下之后呢，可以看到它的环流就受到地形的破坏，所以它的台风眼有没有看到？原先是非常清晰的，但是当它登陆之后，你可以看到在这个云图上方，好，这个台风眼呢现在已经看不清楚了，主要就是因为它受到地形的破坏，表示呢什么？它的强度会减弱，所以在接下来这段时间，气象局预估哦，最快在5点钟之前，它的强度就会减弱为一个中度台风。好，你可以看到在下午1点40分的时候，从台东成功这个地方来登陆之后，强度减弱，接下来穿过大约在晚上的7到8点之间，这个时间点很可能会在中部彰化这一带来出海。那么在本岛的部分，明天上半天就能够陆续的来脱离，明天晚间陆上警报也能够解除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到了这个台风，目前海陆警报都还是持续发布的。我们可以看到陆警的部分包含了在台湾本岛、全台以及外岛的澎湖、金门、马祖都是在陆上的警戒范围之内。那么海警的部分包含了台湾附近的各海面、巴士海峡以及东沙岛的海面，所以要特别提醒大家，在这个时间点，在今明2天是影响最为剧烈的时刻。至于台风现在目前它的位置还有强度，我们带大家来看到在显示路径图。好，你可以看到它的中心位置呢，登陆之后，现在这个中心位置已经来到台东的东南东方40公里。那么持续它的速度，这个台风走得算快，走得快对我们影响来说当然是比较好一点，因为影响时间就会来得比较短。目前也这个时速是17转24，往北转北东的方向来行进，但近中心的最大风速每秒还是有51公尺，相当于16级风；瞬间的最大阵风每秒63公尺，相当于17级风。而其实它暴风半径依旧还是蛮大的。好，这一回可以看到7级风的暴风半径呢320公里，10级风的暴风半径150公里，是个这个很胖的台风，所以对我们的影响当然是非常的大。好，在台风登陆当下，也就是下午1点到2点这段时间，花东地区就出现了有强阵风、强阵雨的情形。在花莲的丰滨乡有14级的阵风，台东长滨也是有14级的阵风，而且呢，因为这个台风对流旺盛的关系，所以包含了在整个花东地区降雨都十分的惊人。好，我们来看到在这个台风的影响之下，今天全台各地呢，中央气象署发布了超大豪雨特报，比较大的雨势落在哪些地区？包含了台中的山区，还有就是宜兰的山区以及花莲县。花莲在过去1个小时是全台湾累积量最多的大豪雨的地区，包含了台北市、新北的山区、新竹山区、宜兰平地以及台东县。再来看到豪雨的部分，包含了基隆、在新北的平地、桃园、苗栗的山区、南投山区、高雄山区、屏东山区，还有大雨在新竹的平地、嘉义县市、台南、高雄的平地以及屏东县。好，看到这个雨量累积哦，在过去这段时间，花东的雨下的非常的多。透过下张图卡，大家可以看得更清楚了。这个降雨的情形呢，过去1个小时，好，当这个雷达回波图可以看得很清楚，整个比较旺盛的这个对流，好，这个雨下最多就在花莲的玉里镇，过去1个小时累积108.5毫米。不过接下来在台风登陆之后，东半部的风势雨势会开始慢慢的减缓，但是反倒要留意了，当它登陆过后，这个时候中南部反倒要注意这个风浪的部分，还有降雨的情形会比较明显一点。好，今天下午的降雨是从宜花东开始来的比较多，那么中南部呢，要等到晚间过后降雨会增加。中南部的山区现在开始已经比较明显了，所以要提醒大家，在这个时间点不太一样，每个地区感受不太一样。在今天你比较明显会觉得，在这个北部地区还有宜花东的风雨很惊人，中南部呢部分地区甚至觉得天气好像蛮稳定的，但是要留意从下半天开始这个时间点到明天清晨，中南部的天气变化是非常的大的。好，接下来看到下张图卡，到目前为止累积最多的雨量就是在宜兰。宜兰的大同乡可以看到累积739毫米，而且目前雨也还没有完全的缓和下来。再来就是花莲的玉里镇，玉里镇过去1个小时下了破100毫米，现在累积雨量658。透过雨量累积图可以看到，今天呢由北到南，有没有看到在中部地区好像是空档，这是雨还没有开始下来，而整个
在东半部东台湾是个紫爆的状况。再来看到就是中部的和平区，好，在这个台中的山区603毫米，还有花莲的秀林乡600毫米，以及花莲的玉里镇也有596毫米的累积雨量。所以再次提醒大家，这个台风在登陆之后，强度会减弱，在5点之前有机会就减弱为一个中度的台风。但是目前呢，它整个暴风圈320公里的7级风的暴风半径笼罩在台湾的上空，包含了台湾、澎湖都是在这个暴风圈之内，所以各地的风雨提醒您，现在这个还是比较风强雨骤的情形。等到明天台风整个离开之后，才会恢复的稳定。至于在它登陆这个中心，很可能是在晚上的7到8点这段时间，会从中部在这个彰化这一带来出海。那还是要提醒大家，虽然这个台风现在已经登陆，那么强度会减弱，但是影响的时间点，好，在今天一整天，还有到明天中午之前，都是影响比较剧烈的时刻，还是提醒大家多加留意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，它添加5种 EGF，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，强化皮肤修复，增加肌肤弹性水嫩，轻松抚平皱纹，焕回青春自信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，活肤露、全效精华、精华霜，即刻启动冻龄密码。